向每雙率真眼睛，似看到最動人風景。沒有噪音，只得笑聲，散播到最遠的山嶺。在這世間分享晚餐，有重擔有萬人分擔，沒有染污的晚空，會看見遠方的花瓣。所有錯失都得到寬待，如計較會被換成慷慨，如善良仍然能被記載，孤苦的得到理睬，這可算妙想天開。願這世界童話抱着想像實現它，就憑摘星的手臂，為地球每夜放煙花。就算世界無童話，放下包袱完成它，就來學攀山者有心不會怕。留下了幾多
於這漂亮遊樂場，同伴成長，不必緊張。大了珍惜今次吧，可有下次？成熟了。